因为我从事艺术从十几岁就开始，但是后来呢，文革之后，没有机会就是继续自己的创作，因为当时工作都是国家分配，你不能自己挑选，在创作的途径上面比较坎坷，所以82年到美国来，最主要的就是我觉得只有离开中国，我才能够继续我的创作，才能实现小时候的梦想。